大家好，我是老船长。那么昨天节目重播，很抱歉，因为小弟的飞机昨天到台湾的时候这个录节目已经来不及了。那么这一次我大概有4、5年没出国了，所以这一次抓紧机会到日本的横滨去听周杰伦的演唱会虾米，我太老不能去听了，乱七八糟，对不对？当然啦，主要也是去日本玩我当然不只去过一次了这一次去主要是去富士山因为听说富士山可能快要爆发了，这个火山爆发，那这样以后就不能看了，对不对？在我有生之年去看一看好，那么这是题外话了我觉得台北股市今天小涨这个378点虾米不是小涨是大涨台指期涨400多点那看侧标这边，那么台指期的空单直接断头感觉怎么样？很舒服，对不对？我上个礼拜已经跟大家怎么样讲了，我说这个台北股市它横向整理一段时间了，我有没有跟你们讲？我说最后会往上走，我的理由是什么？我也讲，我说因为这一档叫台积电，它整理很久了，最后它会往上喷，没有讲每一个观众赔5亿8千万新台币，并且我个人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请观世音菩萨作证。老船长，你的确有讲但是我们都不大相信我做节目不是要你相信对不对？如果要你相信的话，我还做什么节目我是要智商高的人相信，不是要给猪脑袋相信的，明白了吧？老船长，你说我是猪脑袋，我没有说谁我要指名道姓吗？对不对？所以看我的节目，你可以看到大的格局。在19000几百点的时候，我就说2万叫做怎么样？指日可待，大家记不记得？到了2万的时候呢，很多人告诉你要全力放空台指期，因为台北股市根本就没有资格到2万点，一堆人在2万开始布空单，现在通通都怎么样？走向归零高之路，2个字，活该。为什么？每天在凭自己的 feeling 凭自己的感觉在操作台指期，神经病再加上一堆空头大佬叔告诉你要大跌，要大跌，有没有？没有，他们也不道歉也不承认永远都告诉你今天要空，再往上涨说这边要空，再往上涨说这边要空，就是这些连基本的品德都没有，不知道他们的父母亲是怎么样教育他们的。不要以为你穿的这个人模人样做分析师，你的人格就很高尚。在老船长看，他们根本没有人格2字而且害死了多少的投资朋友。很多投资朋友很喜欢听空头大佬叔们的，不止一个空头大佬叔们，他们讲1、2、3、4、5、6、7、8，为什么大盘要崩盘？根本后面看是鬼扯淡那还不如锁定小弟的节目，每一个阶段我都告诉你未来的方向，结果都是2个字：神准。就像到了2万点，我跟大家报告，我说2万2应该可以看得到，而要突破那个瓶颈，就是靠台积电，看到没有？然后我又说金融股也要动了，各位记不记得我上个礼拜跟你说金融股要动，当然了，大家手上没有台积电，也没有金融股，对不对？但我只是跟你说我的看法，这样大家明白吗？所以说你这一波去放空台指期的，我相信你一定要去找工作，再去工作1、2、3、4、5、6年够等来，那也是你自找的，因为你把自己的眼睛给怎么样蒙蔽住了老船长的话都是怎么样不听，然后你去相信那个每天告诉你要崩盘，结果没有崩盘的人最后你会发现，当你去工作的时候去做那些很辛苦没有人要做的工作的时候，因为你有年纪嘛，基本上你也找不到什么工作，好工作不可能，对不对？
然后你看着这个手机也好，电视也罢，你看着你的老师 ，your teacher 还在继续骗，你心里作何感想啊？我相信你只有一个感想，老船长什么感想？你一定会觉得说啊，没有错，我就是老船长说的猪脑袋，对，没错吧？哪怕你的老师跟你说太阳要从怎么样西边升起，我相信你也会按赞，然后你也会相信，是吧？你就是这样的猪脑袋啊。那股票市场、期货市场很简单，只要你跟趋势对干的，你的下场就是一个字：惨，是吧？好，那这个是台指期的部分啊。那么台北股市为什么可以今天再创历史新高？为什么？啊，再创历史新高啊！接下来又是一段了哈，因为大型股3个字讲完了，对不对？有的时候股票市场它是先涨小型股啊，活蹦乱跳，那个大型股就摊在那边不会动啊。你看鸿海，看到没有？给你看，1个月前的鸿海是长这个样子，你去买就生不如死4个字就讲完了，对不对？突然间，它的股本好像从1380几亿变成1亿多，看到没有？你有想过1300多亿的股票长这样吗？长这么大没看过吧？那就宣告怎么样？台北股市要涨大型股，台积电，看到没有？更大2500多亿，今天喷出去啊！这种走势以前都是小型股才会发生的，现在变成怎么样？超大型股才长这样，也难怪台北股市的加权指数，卡拉拉、脚拉拉就突破2万，而且怎么样？朝22000的目标前进啊！但是呢，毕竟大型股它涨多了，它要休息，懂吗？它不可能一直涨。它要整理一下再往上涨，只是说现在的整理时间缩的比较短。为什么 ？Population 现在是流行涨大型股啊！你不要问为什么，我刚刚不是讲了吗？以前流行涨小型股的时候，大型股是没有人要玩的。那这个习惯养成之后，所以现在这一波到今天收盘这些大型股散户几乎都没有。他干瞪眼呐，对不对？想说那这个行情到底是涨真的涨假的？不过你放心好了小型股等大型股稍作休息的时候就会开始大涨，但是要有条件的。所以今天呢，我跟大家怎么样？找了2档股票，先来开刀先来分析一下就是看这边首先呢是伟创，你大概在1个多月以前你就看到老船长的节目，你就很不爽，为什么呢？因为伟创的股本几百亿，它的成交量往往都是怎么样10万张以上，表示很多散户都在玩伟创，不止法人对吧？这个量不能够造假嘛，这么多的量。好，那你们在玩伟创，然后看到老船长的节目，1个多月以前我就跟你们说不要玩伟创。因为什么呢？第一个，注意听好它的基本面讲的最快的就是 EPS 每股税后盈余没有办法来怎么样支撑它现在的股价。换句话说，讲白一点，讲快一点，它本益比有点高啦，对不对？你说老船长没关系，我们还有第2个法宝，就是靠题材。讲得好AI 的题材不是已经炒到烂跟臭了吗？还有没有题材？没有啦。那怎么办呢？ EPS 不够看，题材炒烂了，所以我说过，它必须要交出更漂亮的成绩单。我有没有在节目上讲？有，对不对？否则注意，这种大型股、超级成交量的股票，它就是在一个区间而已，你不要想靠它发财。老船长，你讲得非常清楚，我们都记得，但是我们坚持报下去，非常好报到你有一天你受不了了你卖掉了搞不好它大涨，那也许你运气好，它没办法交出好的成绩单，搞不好交更烂的就往下灌了。
当然啦，我个人猜是往上了，因为 AI 毕竟是趋势嘛，它的获利应该会越来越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3231伟创啊，今天的走势啊，是不是让你心碎？为什么？因为各位昨天呐，伟创啊，这2天跟真的一样，有没有？要上去了啊，对不对？要打脸股海老船长啊，他跟我们说啊，这只股票怎么样？会在区间呐，上也上不去了啊，这边上也上不去了哈，这里上也上不去了啊，这边下也下不来了啊。我们才不相信呢，对不对？今天应该就要上去了，结果怎么样？哎，对，不好意思啊，今天是怎么样？今天是往下，那要督后了，老船长，14万张，各位，今天套了14万张。那这些人大部分都是没有看我节目的，或者是看我节目不相信我跟我对做的。好，当然啦 ，Your Teacher 从去年听好啊，从2023年每天给你灌迷汤。说伟创有多好啊？他呢就怎么样？从这个地方就带你买伟创，各位记不记得啊？2023年呐、就有一堆老师带你买伟创，然后摔死了，对不对？然后慢慢上来，他跟你说会解套，叫你抱着啊，未来会突破这里啊。结果只有一个结果，哎，老船长，你说说看什么结果？就是你的会期到啦，你可以滚啦，他就不用管你啦，你被骗啦。他2023年就跟你说解套，我说2023年你绝对不会解套，结果我准不准？准。到了2024年，可能你的会期今年才要到期，对不对？他又继续用同样的把戏，结果你的会期现在到了，你找谁啊？找鬼吧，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档股票，这档股票呢是前一阵子大家都知道嘛，台北股市的股王，好，我要把它拿出来，怎么样？好好的批判一下。全国这么多分析师，只有我一位讲真话，而且怎么样？敢直接在它冲最高的时候警告世人。好，这一只股票叫做超级怎么样？超涨。我说因为它的股本很小，它的筹码集中在少数的主力，而这些少数的主力，他们没有把筹码放出来的时候，这只股票我说过随便它炒，对。但是后来我看到主力怎么样松动，开始到货的时候，我就在节目上警告大家，千万不要碰。可是同一时间，因为它涨成股王，一堆投顾老师说它好，甚至拿它出来骗招收会员，你知道那个时候一档4000多块的世芯 KY 等于一只股票一张股票就要400多万，你的会员都是50-60万，最多100多万的会员总资金你在节目上用世芯 KY 来骗，说会员买这只大赚，要不要脸当然啦，老天爷会收你们这些骗人的投顾老师各位看，在这个地方。
老船长跟你们说，这一根中长黑就是结束了，主力出货了。我已经跟你们警告过，我说这家伙本益比超高到不知道怎么算了，4000多块啊！你赚多少钱啊？你很会赚，你赚45块啊，本益比将近100倍啊。然后我说它因为股本太小，只有7亿多，对不对？我说大户主力把筹码锁定住，让你觉得不会跌。那这些人一旦出了之后，这股票就会崩跌，我都讲在前面了啊。结果呢，就开始落赛，一路大跌，到这一天呢，哇，拉一个中长红啊！我说什么？我说啊，没有用，3个字我就讲完了，后面还要继续跌。结果呢，继续跌，到这边怎么样？又想打脸老船长，门都没有，给我破啊！今天破底啊，注意啊，又破了这边的前低啊，这还要往下灌，为什么？到今天收盘3000多块，还是严重超涨。今天早上买在这里的收盘可以叫救护车了。系啊，嘿嘿，非常好。这个叫做不尊重基本面。他们不知道为什么股票会超涨，我在节目上讲得很清楚，对不对？就像这一只3228，它可以超涨，为什么？各位注意看呢，6.9亿的股本呢，只要主力没有完全出货，它高兴怎么涨就怎么涨。我有讲过，那公司赚鸭蛋，看到没有？公司赚鸭蛋，无法无天的这个主力啊，在那边炒，啊，没有人来管他们，最后就会造成一堆散户啊套在这边大概做头，有没有？一家公司1个月的营收，各位注意啊，只有2-3千万，然后税后纯益是鸭蛋，股价炒到500多块，这个我认为是在对岸的中国股市啊才会发生的情况，他们叫妖股。台北股市是一个应该大家觉得很成熟，然后有人在管的股票市场，对不对？那你们就错啦，还不止金利科一档啊！我同时怎么样锁定的6462啊？你的老师拿来骗的啊！神盾有没有？这家伙更离谱啊，炒到300多，公司怎么样？去年赔了将近1个股本啊，开什么玩笑啊？狂亏将近1个股本啊！然后靠题材怎么样？每天放消息炒到300几十块，被我盯上，对不对？现在怎么样？是要做右肩，是不是？不管你做什么肩，你最后都要给我下来。我都讲在前面了，为什么？你凭什么300多？你凭什么200多？对不对？那人家公司辛辛苦苦经营的，对不对？很正派的，股价才30-40块的一缸子啊，30-40啊，对不对？那我平常坐在这个地方，我跟大家讲，很多人都不理我，不甩我啊！你懂什么老船长，对不对？啊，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人家就涨给你看啊！我连看都懒得看了。我为什么锁定他们？就是因为我在股市看太多了，我知道这一些最后倒大霉的就2个字：散户，对吧？过去历史不够吗？这个叫什么？北极星药业啊！你打开看，一定是怎么样？赚鸭蛋的，有没有？没有摔死，大家都无所谓啊，是吧？我甚至这个一起讲3443了啊，这个创意啊，有没有？我跟你们讲也是本益比有些高了，这边不知道做了多少个头了。台积电供应链又怎么样？对不对？该下来还是要下来。你看多少人套在创意，当初表演他的投顾老师绝对没有我啦。你回想一下是谁在表演？你的老师有没有带你买创意？那现在跌死了管不管你？不管你啊，他在表演别枝啊，就是这样啊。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做个结论，因为台北股市已经涨到2万几百点了，对不对？接下来应该要涨小的股票啊，大的股票暂时休息一下。那小的股票注意啊，我刚才有提到小的股票你不要去碰啊，什么神盾啊、金利科啊，什么。世芯 KY 这个一般散户也没有钱买世芯 KY， 因为它现在一张有300多万了哈。但是我还是要分析，对不对？好，那甚至 AI 的股票你不要去碰它，它就是在那边原地混啊。那你要买的是小型绩优的股票。换句话说，它公司 EPS 很高，你不要跟我讲什么题材吹牛，那都没有用，直接看 EPS 每股税后盈余
啊，它的 EPS 非常高，而且它是稳定，它不是只有去年高，它前年也高，它今年也会高。好，你抓这个连续3年都会高的股票，那么它呢股本不要很大啊，小型股比较会飙毛，对不对？然后呢，它有这么样的低本益比，那它就有机会创历史新高。因为现在很多小股票都怎么样，在腰部，还没有到这个头部，那这一段距离是很迷人的嘛，所以我一直跟你们强调啊，我还教学我说这个就是在腰部，它的头部在这里我说它应该可以突破，因为它连续今年也不会低于这个数字，在去年前年也是7块多，去年7.52，那么今年不会输给去年因为现在是军工年嘛。大家知道吗？世界的战争如火如荼，是吧？那我们不是靠战争题材，我们是真的交出这么样漂亮的 EPS 的成绩啊！不然你的公司，你手上的股票叫他交看，交不交得出来？交不交得出来？绝大多数交不出来嘛。当然，因为现在的八冠它还没有开始往上喷，所以散户我在讲破喉咙，他们都怎么样？不会相信。等到开始往上喷了，买不到了，他们就去进来追了。很喜欢买高，然后高档一震荡又被洗出去了。散户都是这个样子，他们不尊重基本面，也许他们都不了解。那我的节目我跟你讲专业，听得懂吗？别的老师跟你吹牛说这股票有多好多好，搞到半天亏损公司啊，对不对？你看我的节目，有可能跟你讲一档股票很好，然后这个亏损公司吗？不可能。对不对？像宏达电，我从来都说它不好的，去年又亏了4块多，这家公司还真有钱呢，那亏了也不会倒看到没有细，谁叫你买宏达电的？绝对不会是我嘛！叫你买宏达电的人，一定是什么？常常叫你去买一些不可能涨的股票，小孩子我教一次就懂的，然后再继续安慰你、骗你这个一定会解套，就是这样骗嘛。等到你会期到了，你就可以滚了嘛。都用这种方式包括威盛威盛我们顺便提一下，对不对？冲高我就说会有很多人倒大霉的，结果果然一家公司去年只有赚连1块钱都赚不到，只有赚8毛2，连1块钱都赚不到，股价100几十块，乱七八糟对不对？八冠跟它股价是差不多的，八冠赚7.52，你赚0.82。这个就是台北股市，不要跟我讲什么题材什么，那个我都不想听倒大霉的时候，怎么没有人敢讲题材了？现在还有人敢讲宏达电吗？在讲题材之前宏达电炒的时候，不是讲它怎么样了吗？对不对？所以你如果是一个成熟有智慧的投资人，你应该要听真话，你不要听假话。人家讲假话背后都有他的目的，就是要怎么样？要坑杀你，要骗你的钱，是吧？那我已经跟大家说过很多次的，八冠这张股票，我有查过它的这个筹码的进出，目前就短线比较喜欢在里面乱的就是凯基台北这家券商在里面下单的这些人就是什么隔日冲当冲，反正就在那边乱搞也赚不到钱那最近他们大概都卖的差不多了。我相信等到这些进来导弹的短线的浮额都滚出去之后那这只股票它一定要反应的，因为大型股涨完了，就是要涨小型股对不对小型股要涨什么？当然涨绩优的是不是？所以说你要趁这个时候来进场，你才能够赚得到大钱那节目最后，我跟大家临时报告一下，矽光子的股票你们不要去碰。它第4季才会大爆发，所以买进矽光子的股票是在第3季。你把这些话记下来。举例什么前鼎这个光盛或上全尤其是上全，你记住第4季才会爆发，第3季股价才会开始拉升。现在在涨的都是逃命，你要避开来，好不好？老船长的节目帮我按一个赞，转发出去。有些是我得到的资讯消息面我只能跟你们报告，但是我不会告诉你为什么，请大家多多的见谅那么我希望在八冠飙升，甚至超越它的历史新高的时候，有看我节目的人都能够跟我的会员一样，能够大赚当然这是我衷心期望的那也许你也买过，也把它乱卖掉了，你要小心，发动的时间已经
不远矣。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拜拜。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